是我三姨夫给我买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葵。今天呢也是比较激动，咱玩这个假面骑士01的金属原子醋蝗虫的密钥。核说全就是有一点小瑕疵，没内核，你听咋？这个呢是个日版的，虽然没有内核，还是个二手的，但是我对它的成色非常满意。这个电镀的这个效果太棒了！哎呀，之前呢咱们已经获得了很多的假面骑士01密钥了，比如说标配里的基础密钥，进阶形态闪耀蝗虫，混合升级闪耀突击蝗虫，虚假的最终形态02，以及能毁灭世界的密钥地狱蝗虫。但是啊，这个毁灭世界的一击呢，能被这哥们儿扛下来，就硬扛，你知道吧？这才是假面骑士01真实的最终形态。金属蝗虫这个密钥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长，而且你展开之后更长，1寸长1寸强，它是我手里最长的一个密钥了。当然啊，它插进腰带里是可以折叠收进去的，并且呢还是有音效的。那么 OK， 接下来咱们就拿出01驱动器来听一下联动音效吧。01系列咱好像没有完整的变过身，那么今天还不试试吗？Everybody jump! Authorize. 好像有点不太对劲了。Secret material, Titan, metal. It's high quality. 那么 OK 啊，十分感谢呢大家观看这期视频。如果你们觉得这期视频做的不错的话，那就不要忘了1键3连哟。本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鬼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